那时候对啊，其实是蛮想要考师大附中或是建中。你功课不错，你敢谈建中，表示你功课不错啊。其实，但是很嚣张喽，那表示功课要超好喽。嗯，对啊，可是你应该是功课不错吧？普普通通啦。哦，就是会又会玩又会读书的那一型。对，因为我之前有说我会运动，所以当我运动完之后，我觉得自己的思路是很清楚。待会打岔一下，那你英文不错哈、哦。用英文介绍一下那个复兴商工跟今天在那个毕业展览。看镜头，要记得看镜头。嗯，自由发挥下，用你所学会的字尽量表述。比方说，我是念美术学校的高中生。吴大师比比，对对，好听。什么意思啊？就是吴大师比比，他姓吴叫大师啊，他妈妈叫、哦、啊不，他的老婆叫比比哎。哦。他姓吴叫大师。啊，吴大师。太太叫比比哎，吴大师比比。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就叫做吴大师比比。喂，你们在不干嘛？在笑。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坏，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呢？对，海绵体的啊 ，BB 是洞口。对，桃山村的，不好意思，扯远了。喂，你有点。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就桃山隧道的意思，就是。哦，今天是毕业的画展。I am a student from the Fuxing Art and Trade School. Today is our graduation ceremony. In our school, hold a series. 可以加国字，如果真的想不起来，就加一点国字没关系。Hold a series of students paint in their finished artwork. So the school's hopes are we can learn from our graduation students. So, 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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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恭喜的年轻人是这样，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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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Today I join the ceremony and I walk through all the artworks the graduation students may have made. I think a professional art and trade training school is great, but the teacher here and the student have to understand what they are doing right now. Because if they don't have a target to do, to follow, to chase, and none of their work will be successful. Because they have no point. The finished artwork will just vanish very soon, because they don't try to remember. 以后想做什么工作？可能是那种也很嗨的那一种。哪一种很嗨？啊？什么叫很嗨的工作？很嗨的是什么？就是那种喝酒然后很嗨的那种哦。还是被拍吧。哦。想当那个大饭店的老板娘哈？那你呢？啊？你要想做什么工作以后？Pub 的什么工作 ？Pub 很多啊。喝酒啊，台上喝吧，原住民。你会喝酒吗？会啊。几岁就会喝了？这个不能讲，从小就要练，从小开始练习。我们现在要去，你知道国小吗？一生出来的时候。哦，一生出来。对对对。妈妈怀我们的时候就喝了吧。妈妈怀我们的时候就喝了吧。妈妈怀我们的时候就喝了吧。你是酒精宝宝吗？酒精宝宝。Or trying to make
something remarkable. So, only thing I can say is we have very talented student and talented teachers, but the teaching ways of the teachers have to improve very constantly, so they can chase the modern world changing or their own self thought. And the student have to learn from their heart to their teachers, so that they can learn true things that can help them. I like the way of Fuxing works because they very positive thinking of students can be better and better. 好，大哥请教一下吼，那个泰鲁格族话、德鲁古话吼，跨沙小看什么看？德鲁古话怎么讲？马诺卡丹苏，那你帮我达安苏。你再帮我放慢拉长一次哈。马努卡达安苏。马努卡达安苏。对对。好，谢谢哈。But they often forget students are human too, so they are putting too much work and too much thought on their new students and teenagers. Today, I thought.I saw very much artworks, but I think I want to talk with the painters face to face, that I can understand why their painting is telling us. Thank you. 哇，你怎么这么优秀啊？来，你之前很想考建中跟师大附中美术班哦。对。哦。那为什么有考吗？没有。为什么没有考？因为我曾经听说，就算考到他们美术班，或是他们的美术社团，他会有一些辅助能够帮助我们做这些事情，但是其他的美术班只会练传统西画、水彩、水墨、素描而已。好，等一下我先打断一下。This is a paint about traditional Chinese streets, and it floats on the river. The river has boat and buildings on it.
And the building has designed to deal with the river problems. 我问一个后，灯笼怎么讲？灯笼可以怎么讲？灯笼 ，lantern。那我先生的香蕉很好吃哦，香蕉很大。Inak banana nyo bumbun masel kau nung. Oh, masel kau nung. Oh, banana. 那我先生的香蕉很大。我操。Inak banana nyo bumbun madang. Madang, madang, madang. 那有的太熟了。我先生的香蕉，我先生的香蕉软软的。啊，madang pun na inak banana nyo bumbun madang pokin. Yay! 哎呀。哎呀，哎呀，我是小桥，小桥 bridge， OK， the boat 小船这样子。好，那换第二幅，第二幅用英文帮我解说一下它的主题里面有哪些看得见的物品。你要在画前面，我带镜头。哦，你要转过来，转过来。眼睛瞄一下，因为这个就有点困难，因为好，比方说这边有一件白色的衣服，白色衣服怎么讲？White shirt。好，一只黑色的猫在椅子上。A black cat on a chair, a broken chair。还有一只中国的纸伞。And an oil umbrella on the ground。好，这幅就跳过。那这幅是在野外哈，那个这幅你就自己解说，用英文。There's a river.Beside the grass, and the hippos and the animals are swimming or walking through the rivers. 河马怎么讲 ？Hippo 就是 hippo。Oh, hippo. 牛怎么讲？通常是 cow， 但是 cow 和水牛不一样。OK， 好。OK， 好。那这第三幅，英文主题介绍。It's a very dark city theme. It has people walking through the streets, but none of them crossing the road. It has big logos and commercials on the buildings.But no singles, but no particular things on it. The big hand seems to want to control the things, but don't understand what's trying to do. 这幅，然后在森林里面一个个人的那个独照，大概这样简单介绍。A person walking through mountains or forest. 跟女朋友开玩笑，你是没有被我的懒觉打过吗？怎么讲？我这个我不太敢讲。你是为什么？美沙苏乌达斯姆，这样吗？美沙苏，不是，我先问一下，美沙苏神宝乌达斯姆，这样啊？神秘宝，对，打一个字了。美沙苏。神秘巴，神秘巴，但是我这样才可以。美沙苏，神秘巴，但是我是欠我的懒觉打。对哦。It travels with his bag, and walk and look back to the camera. It seems he has many thoughts in his eyes. 那脸部表情非常有个性，怎么讲？He has personality on his face. 就这样。哦。这个第一名，帮我介绍一下。就是，这是一个，画着个人的肖像，然后上面贴着一张第一名的那个纸条，我讲就好。The first type tape on this man's face, it represents he wants to be the number one, or he's trying to be the number one tag. 那个。这个炮友怎么翻？乌拉拉木恩。
那如果你可以讲我把布灯给带一下你那个你要堵住他小便出来的地方啊我是太巴郎的土生土长的金虫就写一个美丽的少女拿了很多不同颜色的玫瑰花A beautiful young girl is holding a lot of rose, and the rose in the paint is full of dot and sprayed oils paint. The girl's looking at something, but don't know what she's looking at. 这个给你自由发挥。好嘞。A girl in the picture holding another picture. She's trying to make herself look like a picture. His eyes and his face are extremely big, but don't know what they represent of. The background of the paint.其实 很小的时候，国小的时候，有曾经和外国人蛮多接触的。你是住在有外国人的区域吗？天母啊？不是，因为那时候有上教会一个补习班，他不特别，就是因为他会直接请外师，没有中文翻译，直接跟你讲英文这样。所以那时候小学的时候，对，几年？三年级吧，大概练三年到六年级就退了这样子。所以那时候有很多口述的经验，可是我其实对文法不太 OK 我写英文题目虽然考很高分，可是都是靠语感。那你国中的话，英文也有在加强？有，因为那时候写考自己有兴趣。对，男生怎么讲？怎么叫男生有香蕉？不用太直。男生有香蕉。男生有香蕉。香蕉怎么讲？笨笨。香蕉很好吃。因为我觉得英文是，或是其他种语言，我其实蛮想学其他种语言。你有没有兴趣学阿美语跟泰雅语？我在找人。可以的话，我其实蛮希望，我蛮想要。因为那个很多以前外国的神父、牧师都是高级知识分子啊。嗯，对他们传教士。啊，也有台湾那个像清大、交大，好像有人类学系。
对，那他们对这一方面有在专攻哦，人类文化这样子。对，因为现在部落很多青年没有在学自己的母语，嗯，那反倒是外面有兴趣的其他族群，对，专注力比较够。那有的是可能念英文系、法文系，其实就触类旁通，那个就学很快，对吧、啊？那你自己对原住民文化有兴趣？对，哪一些？比方说祭典活动，还是他们的狩猎文化，还是什么？嗯，就总体而言，就是生活方式，就是做事，就是耕造、耕田的时候就是耕田，狩猎的时候就专心狩猎。什么时候结束啊？他们每天无忧，可以说是无忧无虑的生活，可是他们带着一种尊严，活在和大自然共存的社会上面。他们不会去侵犯大自然，他们会尊重大自然，那是他们的传统文化之一。他们的祭典大部分是在赞颂大自然，或是描述大自然。这个都是很久以前祖先的事情。对啊，所以现在的原住民不太一样。对，所以其实我对原住民的了解不多，是因为他们现在的表象都是。你下次可以打电话到那个乌来，乌来有乡公所，然后他们现在就在乌来区嘛，那里面各个村叫乌来里，幸福里，那个福山里。对。那有时候那个里面还有一个福山国小跟乌来中小学，对，那有时候可以打电话的时候，你想去接触那边的一些活动，啊，他们有些老师，当地的原住民老师或者是教会的。乌大师，哔哔哔哔，乌大师，乌大师。比比比乌达斯，乌达斯，比比比比乌达斯，乌达斯，比比比比乌达斯，乌达斯，比比比比乌达斯。乌达斯，比比比比，乌达斯。我可以为你解说，去认识一点，因为很近，旁边坐公车十几二十块就到。乌来，那边是哪一组？再讲一次。太阳族的。对，就是有纹面的那一组。对对对。另外两个有纹面的是哪一组？这我没有很清楚，但我知道太阳族有分两组。之前那个魏德森拍那部电影叫什么？哦，赛德克巴。对，赛德克族。赛德克族。他以前也是太阳。对。还有一个火车叫泰鲁什么？泰鲁格。泰鲁格号嘛。泰鲁格号。那叫泰鲁格族，这三个以前都叫太阳。嗯。都是有纹面的族群。对。只是现在语系有点差异，划分出来。对。好，那我就先录到这边哈。嗯。那个有机会再跟你多请教一点英文。老师知道你英文很好吗？算是知道吧。你有跟老师用英文表？老师的英文有口音，他讲话讲不清楚。嗯，对，所以我跟他沟通。老师有跟你用英文交流过？有，现在老师吗？对，对，现在有。你说复兴的老师吗？对，复兴的老师有，可是他有口音，所以讲得不太清楚。换了这个，哎呀，太绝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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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车，我不要理他们。来，我们请真的对着最后一个来比，来预备，请起个阵。反倒是我全部的口语能力都是在国小、国中练的。嗯，你从国小就讲话这么直白吗？对啊，真的，对，这倒是，这很单纯。有没有被骂过？没有，就是算是关系霸凌吧。就是，这是为什么我觉得现在人没有很好，就是因为我就只是讲话直白，我把别人不敢讲的东西讲出来，他们就没有说什么，他就疏远你。对，这真的很不好。我问你哈，那个直率跟鲁莽差在哪里？直率跟鲁莽，哦，鲁莽很明确就讲说没有理性，一时的冲动，想到什么就做什么，
依照本能去做的事情。可是直率，他可以想过很多事情，他可以考虑过各种状况，别人会对他怎么样之后，还是选择直率。就是为什么以前清官不是都知道自己会被贬官嘛？还是要讲出来，那就是直率。哦，鲁莽的话，可能你可以像以前的武将好了。动不动还没有开始打仗，你就开始去别人前前叫嚣，那就是鲁莽。好，那我先录。